3、2、1，启动。好的，朋友们，我们共同见证了北京大兴国际机场综合保税区的揭牌。它的规划面积是4.35平方公里，区块一0.83平方公里，也就是我们机场的国际货运区。区块二呢是3.52平方公里，包含了北京和河北分别的1.76平方公里。那这次大兴国际机场综合保税区它的规划延续了我们当年做的首都机场大通关基地，也就是天竺中保区包括上海、广州、深圳以及郑州重庆和这个成都以及喀什一系列的这个临空的综合保税区和我们物流园区的一个规划的一个成果和经验借鉴到我们这里头来，更加树立了我们这次做空间规划完全的按照一体化运营的理念和流程来实施去完成。